第138集。国王放心，总有一天师弟会收回来的。今晚我愿带一队人马从小泥塘绕进金蝉王国，先探探虚实。青鸡大将说着向前走了两步。也好，记得得小心，那二代金蝉虚幻术用得太玄乎。国王说着挥挥手示意我们退下。青鸡大将和田鸡大将作揖之后就领着我们出去了。之后青鸡大将就将我们带到一个洞内，然后问我们吃不吃东西。他这儿有好多虫子，各式各样的，可美味了。不过刚说完他立马又忘了，你们是不吃这些的。随后他就叫我们自己去屋里头先待着，他出去找田鸡大将商量商量今晚的行动。我说好，然后他就出去了。超群啊，这回我可是跟着你长了大见识了。青鸡大将一走，张靖宇就拍了我胳膊一下，兴奋说道：咋样，好玩吧？我笑着说：是，太刺激了，是我喜欢的。不过唯一不足的就是没钱呢，咱们整天东跑西窜的也得花钱呢，得想法子挣钱，不然过几天得花人家美女的钱了。说着张青宇指了指旁边的童谣。就是就是，你们几个大老爷们儿不能坐着花我钱吧？童谣半开玩笑地说着，不过马上就笑了，说：没事儿，到你们呢，反正我家里也不缺这点钱。他倒是想得开，可作为男人，花女人的钱能抬得起头来吗？不是你缺不缺钱的问题，这涉及到我们男人的尊严问题。这样吧，这件事儿完了，咱们就想个法子，看看能不能用咱们这本事挣些钱，不愁发大财，起码能满足咱们路费和吃住费吧。说着我就摸了摸飞子脑袋，笑着说：飞子啊，你看你块头这么大，就属你吃的最多了，你不想法子给你大哥哥大姐姐们挣点钱呢？我呀，妃子一愣，眼珠子一转，说：这样吧，我就帮你们拿钱，我不怕累。他说完我们都笑了，暗想这小子变聪明了。最后青鸡大将就进来了，告诉我们差不多准备好了，就等着晚上出动。然后我问会不会碰到金蝉大将啊？他说不知道，如果在的话估计会碰到，如果金蝉大将不在就碰不到了。从国家的角度考虑，他是不希望碰到的，但是从他个人的角度，他是很想碰到金蝉大将的，因为他想见识见识这个第二代到底和第一代有什么不同。夜晚的微山岛是不安静的，因为一到了晚上，青蛙们都出来唱歌了，咕咕咕地叫着，还有的抱在一起，似乎是在交配。